在那个马总统任内呢，我们的收容所啊，从2008年到2014年的11月啊，我们的收容所呢，总共呢有56万只动物呢，那个临安乐死或者是呢所内死亡，所以这个死亡率非常的高哈。那在前年的12月发酵之后啊，马总统在去年的1月10号呢，跟动保团体见面哦，他也承诺说呢，会在那个去年哈的1月份到收容所看流浪动物，但是呢，我们动保团体呢，从去年1月份追踪到今年呢，总统到现在还没有任何的动静哦，到收容所。所以今天呢，李密呢，特别呢知道这个消息之后啊，特别要来总统府啊，那么表演的行为艺术哈，第一个画面就是呢，表演的那个流浪动物啊，在收容所里面啊的惨况，然后同时呢，也呼吁呢马总统啊，要赶快呢信守他的承诺呢，能够到收容所呢去看流浪动物。所以呢，在动保团体眼里呢，我们觉得安乐死是一个非常不人道的哈。你看呢，在那个短的不到8年之间呢，有56万只的流浪动物呢，在所内呢死于非命。所以我们希望呢，能够终结这个安乐死哈，在收容所。接下去呢，我们的李密啊，跟他们的艺人呢，要为我们呢献唱一首，把表演一个舞曲啊，就是呢安乐死我配哈。时间的希望在上课打瞌睡，90年代二代长跑中民生要的聚会，100年代玩心情又败了，要是不累，只是30度，坚持风，坚持能几天，不曾一团热度，看见三层有趣，直接收入买房买车，每月每封一大钱，那些好友过命来源，让你一夜好眠，把现实一起排队，我每次排路上就万岁，期待起来若是梦里流泪，没有什么人是在不是谁，你空手不提我陪。不管你是否还是跟他伴我陪，不管你是哪一种伤人我陪，我陪 No way No way。 什么都是要一起玩的感情，有什么都是要不是高分裂，什么都是要找到天天，什么都是要让你交叠，是一个流浪狗，它被关在收容所里面，然后出不去，然后也没有人来认养它，所以呢，它即将就会面临死亡的命运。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来领养流浪狗，让我们可以就是我演的那个流浪狗在笼子里面可以安心，不要就是面对死亡。然后希望大家也可以多多来认养它们。这触手主要是因为马英九总统他任内呢，总共有56万只的流浪动物死亡，所以我们这次要呼吁，就是希望可以让收容所里面可以临安乐死，然后死亡率也能够降低，让大家更重视一些流浪动物，像是猫啊或是狗之类的，就是希望大家能够领养代替认买，领养代替购买，因为像我自己也收养了3只流浪猫，所以希望大家不管是猫还是狗，都是可以去收容所里面领养，然后多多帮助流浪动物。改编的《扑手我呸》这首歌里面有讲到很多的时事，然后希望大家也可以稍微听一下歌词里面的含义，然后我们把这一首改成《安乐死我呸》，就是把歌词里面改成说，希望可以达到临安乐死，然后死亡率逐渐降低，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听看这首《安乐死我呸》，然后来帮助更多的流浪动物。停止安乐死，停止安乐死，尊重生命，尊重生命，停止安乐死，停